端着这个站到那儿去吧。你们都下去吧。 主上，归返上京。恭迎主上。朕在纳波期间辛苦皇后临朝理政了，为主上分忧是我的本分。 主上，主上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这刚才还好好的。主上别怕。 玉箫在这儿陪着你。恭迎皇后。端着这个站到那儿去吧。 你们都下去吧。皇后是有事找朕吗？嘀嘀咕都已经跟我说了，你不应该瞒着我的。哼，朕不能为你分忧，朕也不想让你操心呢。 我已经命人去南朝给你找最好的名医，一定可以治好你的病。不必了，朕的身体，朕自己心里有数。朕只是想，剩下的这些年月，平平安安的过去便是了。名医。